第一则要谈的是不是那个有我们的心灵金城武的照片的那个？哦，对，我们就讲今天的头条法庭新闻。OK， 好，所以呢，偷拍他穿内衣裤的照片，少女就纠正。OK， 然后这边是三度殴打男友，他就是吴瑞明。这边有一个示意图啦，示意他不是那个男友。嗯，那当然不是，因为年纪。年纪不符合，各位。但是吴瑞明已经三十。哎，我们不是要再爆料人家的年龄？吴瑞明已经三十。OK， 就是看你可不可以读唇语。OK， 好。所以呢，他在演一个是他的年龄的。嗯，刚好就在那个点。对。然后里面你看 okay, 看那个头发也懂了哈。我们讲正题啊，讲的很。所以呢，这个受害人是一个18岁的青年，所以呢，他就那时候交了一个当时，因为这个是发生在去年的事情哦，他女友那时候15岁，所以呢，我必须说这个女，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我的野蛮女友》，嗯，所以大概有一点类似这样状况。不过这个男的是以。可能有错在先了，所以这个这个少女呢就有发现这个她的男友在她的手，她就从她男友手机发现有偷这个男友有趁她睡觉的时候偷拍她只穿着那个内衣裤睡觉的照片，就发现了之后就怒火，虽然不是裸照，可是就是也因为她还在睡觉，就完全没有，对对对，而且只穿内衣内裤还是比较。私密一点，是是是，我想说，哎，所以你难免会觉得，嗯，拍来是要干嘛？对对，所以呢，所以到时候发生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这个被告是有招来一群朋友 ，OK，跟被告在附近的那个主屋底层见面啦，然后呢就要他交出手机来，嗯 ，OK， 然后呢就发现哦，哼，你看那，你偷拍我了，你偷拍我这种照片呢，所以他叫他的朋友来。就是跟他一起见面，我觉得他应该可能就已经知道了，已经是知道的。我觉得大概我猜想应该是有一个底，只是有时候可能要就是人赃并获啦。然后在这些朋友面前，你看他就是有这么做，所以呢，而且他不只发现是他自己的照片，他还发现男友偷拍了他的另外一个朋友，一个女性友人穿着短裤睡觉，然后可能就是 focus 在那个臀部的照片。哈，除了他。拍他也有拍别人，而且就收藏着，就有一点奇怪了。所以这个被告的两名朋友就跟着一起对这个男生拳打脚踢，然后就鼻子就开始流血。嗯，可是到了晚上7点之后啊，你越打一轮就气消了，对不对？他就越想越气。对，然后呢，这会才更多朋友 ，OK， 再度去找这个男友，然后呢去那个停车场，见面 ，OK， 然后去到停车场之后呢。这个女的就跟他说：“你任由我们给你，你让我们乱、随便给我们任我们这样乱打哈、我们就一笔勾销，哇，蛮阿莲的啦、OK， 然后那个青年那个男友就觉得你们人多势众，我怎么打、那其实他不要出现不是比较好吗？可能就觉得躲不 了。女友 I don't know， 我不知道。哦。”然后过后就真的是乖乖让他们打啦 ，OK。然后中间哦，被告还有叫人打电话给还有打电话去给找男友的父亲，嗯，然后哎，你的儿子啊，去拍什么照片啊，这样，对。所以他的出发点是什么？就是我要弄死你吧，我不知道，OK。然后过后呢，就是这样的东西，总共就进行了大概3轮啦 ，OK。第三轮的时候，那时候是觉得就是在。打的时候呢，哎，好像有一些 message 进来，然后就是手机说，哎，你是不是在外面还有别的女人这样啊？别的女友啦 ，OK， 女人听起来太老了，对，所以呢，他就这个时候就是三个女同党就展开攻击了，因为是有男有女的，对，所以他是他的男性四个男性朋友打了一轮之后，那个三个就包括他自己的女性朋友就是。打他巴掌还是什么？围殴，围殴啊，围殴对。然后被告自己本身呢，就曾经就有在打了男友6巴掌，然后呢，对方就倒下来的时候就踩他的肚子，踢他的肋骨，然后接下来另外三个女的就也跟着一起拳打脚踢，所以呢，最后这个青年是被打到根本是自己没有办法，没有办法自己行动了，需要靠别人搀扶，然后搀扶的人呢？就是
包括打他的人。哦，所以他是一个很，可能他朋友就是讲义气，然后还是觉得可能有点同情呀，对对对对对，所以当然过后警方就有到场啦，是。是，而且那个男生的父亲好像是有赶到，就可能是那通电话之后就赶下去了。所以这篇新闻是我觉得蛮惊讶的是，哇，就是为什么十五岁会有这样的一个，就是他解决问题的方式是通过暴力，就是说，当然这个男生去拍这些照片有一些是有错误的，也就是从这个例子里面，我们就看到说，去解决问题的方式，可能暴力绝对不是那个解决方法，因为你要的话你，不过因为这个也没有裸露的照片，我也不知道他到底能不能去报案啦，对，不可能作为女性的话，应该还是有一些机会，可是。就这个案件而言，绝对不能这么做了。对，然后目前还没有下判，要看那个评估，看他可不可以接受这个所谓的缓刑监视。然后 S F 问说，为什么最近都有这么多偷拍偷窥的变态者？是网络太泛滥了吗？就可能最近有那个大学的偷拍事件。但是这个是他。他至少有穿衣服啦，但是对对对，就是也还是有点，就是拍自己的女友就没有经过同意啊的，对。然后呢，也有人觉得，应该报警处理，而不是自己去打架。是啊，对对对，我觉得这个报警处理过后再看警方怎么，当然，但其实也不知道他们就是情侣之间有没有事前沟，可是好像感觉是没有，就是叫了朋友来揭穿他这样子，有可能，有可能，对，也有人说呢，David 问说，那家长在哪里？家长在哪里？后来就出现了。对 ，Julia 觉得问题是为什么一个十几岁的少女会和男友睡觉？可能是现在一个社会的一个现象。而且为什么只穿着那一个内裤睡觉？是，可是也有可能是他闯进去的，也不知道。闯进去。应该是没有，看起来不像啦。这个只可以问他们两个啦。David 也是觉得说没有结婚，为什么可以在同一间房间？这有点没有办法回答。当然，案情不会透露到那么细节啦，因为这个就比较对敏感。然后陈耀说需要就是征求同意之后才可以拍啦，这样子的一个照片。然后，不过我要扯开话题哦，这对方就算口头答应啊，你也不要真的以为没事哦，因为其实口头这种东西哦，就是没有记录下来，死无对证，他就可能之后就说没有这回事，对对对，所以你要记录下来说，然后就是什么 black and white 我让你拍我只穿内衣内裤睡觉的照片，签名，然后签名。这样好奇怪，就是不要拍这样的照片，不是没有事的哦。对哦，其实为什么要拍这种照片？这我知道，是当然可能现在年轻人可能想法比较不一样啦。可是我常常说，为什么一定要拍这种照片？也有人在说，最近有一款手机是可以 zoom in 很多次。你是说哦那个？可能只是说犯案会就会增加嘛？啊，可是他就。在这个案子没什么关系，因为他睡在你旁边，你也不用 zoom 到几十倍吧。那个时候你拍到的东西就已经不是，你拍到的可能是毛细孔吧？对。那有人会觉得拍毛细孔会太私密了。如果 OK， 雨婷的手，然后就一直 zoom 到三十倍，就认不出啊毛细孔，得到什么乐趣？Eunice 说呢，家长可能就是太就是忙碌了，没有办法去管孩子这么多啦。其实从以前就这样子啦，就是也不是现在的一个问题。因为可能他们男女朋友之间的事情，可能家长也没有办法管到那么多啦。但是就是还蛮让人惊讶的是，这个女生处理事情的一个方式，而且她可以捞那么多朋友。对，而且为什么她朋友会答应？就是。做这样的事情呀，因为这个有一点 OK。第一轮我可能勉强还可以想象为什么，因为那时候就是你看你拍了这个人照片，你还拍了另外一个女生的照片，虽然也不是什么虽然不是裸露照，可是毕竟也是没有经过对方的同意，所以可是后来的第二轮、第三轮就有一点，
难理解了。而且虽然是他们是聚集在那个停车场那里，可是附近的居民其实是有听得到的，对对，就有听到一些叫声，不过也不懂发生什么事了。所以他们还蛮大胆的哎。对，因为你可以想象，也就大概七八个人，然后这种纠众啊，然后打人啊，一定有那个叫喊声，然后一定会对骂。嗯，哎哎，你怎么可以这样？你怎么可以叭叭叭叭拍我是不是？拍啊！你是有在现场是不是？拍呀拍呀！看到有人说呢，Unis 觉得说可能就是很多的好兄弟，嗯，好好兄弟也可以指别的东西。还有人觉得就让他拍咯，嗯，但是没有人希望就是自己的那护照会是啦，因为就是我在讲他们是不是已经差不多要分手了，所以才会这么有可能啊，我不知道，对。哎，可是我除却这些点以外，还有多一个问题，就是你要知道这种纠众打人的话，我讲万一不小心，搞不好会闹出人命的。万一不小心撞到一些或者一些你的关键部位的话，那影响其实是可以很大的。所以，而且他是有踩他的男友的，对的，就是还有什么踢肋骨啊，对，就整个是不是一个玩笑话啦？嗯，好，Mitch 说只可以怪自己。所以他是不是觉得说女生本来就不应该就是穿这么少，但是他没有同意啦，没有同意让他拍啊。他们两个人之间的事我也不方便多说什么。对，